我讲我讲中文啊啊，那个哦哦、啊，我们公司叫 Hiwin Hiwin Technology，那是来自于台湾的台中。哦、啊，公司主要的产品有很多，那有滚珠螺杆、线性滑轨、哦、啊、线性马达，还有驱动器跟控制器。啊，在我们在总部是在台湾的台中。 那在韩国的话，是在韩国的金基道水源。那我们全球有十二个海外子公司，那都可以联系得到我们。啊、呃、，Hiwin 自己是呃从一九八九年开始创立哦，那、呃、到现在已经三十余年的公司。那啊、呃，我们开发了很多的产品。那目前啊、呃，客户群有前啊、呃、全国全世界前五大的半导体啊、呃，都是我们的客户。 那呃，欢迎使用海文的产品。